好，那什么叫做前瞻进位快速加法器哦？你会看到啊，当我们使用四个这种一 bit 的全加器串起来的时候，那因为这里流过来，这边再汇流，再流过来，这边再汇流，再流过来，这是联动的。联动的结果呢，就会造成说，那它一条这种电流的路线会流得很长，流得越长呢，它的速度就会越慢。经过的匝数越多，流得越长，它的速度就会越慢。但是呢，如果我们做一些改进，我们就可以让它呢，透过往前看的方式，然后比较快的得到一个加法的结果啊。那这边是一个改良啊，这个改良呢，就是它有两个四位元的变数，一个叫 P，一个叫 G 啊。那这个 P0 啊，P1、P2、P3 啊，G0、G1、G2、G3 啊，这几个呢，透过预先的计算，那就可以使得这个过程加快，可能以四位元而言，会加快到将近4倍。那我们可以看一下，透过这样的做法，我们写出来的程式，你会看到它在做什么呢？它在做预看啊，所以它先把 G 等于 AN 的 B 这个东西算出来，P 等于 AX over B 这个东西算出来，然后呢，透过 P 和 G 和 C 这些的 AND OR 的组合啊，去算出这些进位，预先算出进位啊，预先算出进位。那这样子的话啊，他去做最后的加法的时候，那就会变得相对快速啊。好，那所以最后我们得到的一个程式长这个样子啊，上等于 PXOC 就做完啊。那至于这一个的详细原理啊，我觉得我们可以待会看一下维基百科里面的说明啊，前瞻进位快速加法器，维基百科里面的说明。那我们现在就看好了啊，前瞻进位快速加法器。啊，叫 carry look ahead add 啊，你可以看到这是 carry look ahead add 的图啊，它的运算里面，这是公式，基本上就差不多是我们刚刚的程式，然后呢，最后的。C one 到 C two 先算出来，然后最后呢就把总和给算出来总和 calculate SI 用这种方法这样看还不会很清楚，还是我们的课本的这个会感觉更清楚一点。不过我看一下，应该还有一些。其他的说明会更清楚。像这里也有文章在讲这个前瞻进位它是怎么做？这个是一般的哦，这是乘法器前瞻加法器，OK，这边最后 SI 等于 CI 减一加上 AI，这个加是这个加是加法吗？对，是。Exclusive all 应该是 exclusive all。OK，好，那大概照这个公式就可以了。那我们的结果测试的结果测试的结果我们就是宣告一个四位元的前瞻进位快速加法器，我用五和三让它去做加法，然后呢就 monitor 它的结果。那你会看到它结果就五和
哦，我用五和负三，五减三，那就是二，结果就是二。那这个程式相对的比较困难的是这一块，它的那个逻辑是由高人设计出来的，所以他们在那个速度上面会很讲究。我们试一次。好 ，CL84 啊，然后呢，一样 ，I vlog CL84。好 ，VVP， 好，你会看到五减三是二。好，那这个刚刚其实已经做过类似的东西，就是 Adafruit， 只不过我们现在换了个模组，让它加速。那这个加速，因为在模拟的时候，你其实没有办法很，我们没有去模拟那个速度的 delay， 所以你看不出来它速度的差异，但是烧到电路里面，你就会发现说，当你把速度调到非常快的时候，这个东西会比较快啊。那另外那个原本的电波加法器会比较慢。好，那这边也请各位去试试看 CLA 的4啊，去执行一下看看。